我看还是有朋友不知道这个隔夜麦片的做法，那今儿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啊。咱们先来看一下需要的食材：快熟麦片、奇亚籽、干果、果干或者是冷冻水果，然后牛奶。如果有那个希腊酸奶的话就更好了。我一般是放到100毫升的麦片，这样子。接着就是放这个奇亚籽，每人份放1小袋就可以了。这一杯牛奶是250毫升。接着就是放自己喜欢吃的干果，腰果，很大颗，放个3颗就可以了。我今天准备再放一点冷冻水果，冷冻的蓝莓，冷冻水果放到隔夜麦片里边特别的好吃。放这个果干也是可以的。你看咱们用到的食材啊，全都没有用添加糖，都是原汁原味的。我大概2个人用了1/2袋。接下来这一步特别关键和重要，就是咱们要把这个整个的麦片给它从底下开始搅拌均匀，就让每一颗麦片都跟牛奶充分接触。盖子给它拧好，冰箱放置隔夜或者至少要放4小时。然后我今天这个是要带公司的，沟通。OK。哦，这一层放的基本上都是茶类的，带了我的移动小冰箱，但这里没放冰啊，因为我到公司距离特别近，就当这个饭盒包用了。好了，出发，给大家看一下今日穿搭，就是阔腿裤配的那个桑蚕丝的衬衫，背了黑色的包，底下搭了同色系的这个拖鞋。现在是1点钟。来，欢迎来到困困之家。你看我们前段时间刚刚把客厅整理了一下，新冰箱。哦哟，还好哎，冰箱里还可以哦，挺整洁的呢。比预想的好。OK， 我差不多下午3、4点就可以吃了。这2次一共抽了20多个人，发地址的有10几个，我们已经安排下单发出了，还有10几位粉丝他还没有给地址啊。你们为什么不给地址啊？这3个是香水，还有1位同学没给地址，然后其他的本来是想给大家送这个 Make 的口红，后来又商量了一下，我们给大家都换成2瓶特级初榨橄榄油了，礼物升级。现在4点50了，就是我做好这个隔夜麦片大概4个半小时的时间。如果你们是前一天晚上放的，早上拿出来就行。它做好之后是这种非流动状态。因为每一颗麦片都已经吸满了牛奶的汤汁，给大家看一下这里边啊，你看，每一颗麦片都已经吸饱了牛奶。看这一勺里面啊，果干、新鲜的水果，还有坚果都有了，就是健康、营养又低脂。我先帮你们尝一口啊，我其实平时都是隔夜的，不知道它这4小时出来的效果怎么样。好吃。我第一次给大家分享这个隔夜麦片是2017年的时候，到现在都已经有5年的时间了。为什么隔夜麦片能一直火？它最早就是有很多超模之类的啊，就是因为它简单方便，然后食材健康。因为大家看它里边的食材基本上都是这个低脂高蛋白的东西，并且是高纤的，所以对咱们整个身体，尤其是一些控制体重的伙伴是非常好的一个代餐。如果你们喜欢吃那种就是不是这么稠的，牛奶可以多放一点，然后也可以放酸奶。如果放酸奶的话呢，就最好买那些无糖的希腊式酸奶。要跟大家说，差点忘了跟大家说一下，最近我不是在给大家试喝那个白葡萄酒吗？我不知道大家感不感兴趣啊？就是最近我真的喝到了几瓶特别棒的、记忆点非常强的这个白葡萄酒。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我节前看有没有时间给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么就下支视频再见，拜拜。